1984年4月28日，中国收复了老山地区。丢失老山地区的越军非常不甘心，誓要夺回老山的控制权。越军粤北二军区命令越军不惜一切代价夺回老山。越军313师经过短暂休整之后，开始疯狂的进攻老山。先是派遣一个团的兵力进攻老山，经过被中国击败，后来又派出两个团的兵力反扑老山，结果还是遭受我军重创之后仓皇撤退。在1984年的老山收复之战中，中国军队涌现了一支令越军闻风丧胆的老山敢死队，这支敢死队就是我军某部三连一群年轻战士。在夺回老山战役中，这支敢死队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在进攻老山 C 高地的时候，解放军几次攻击都无效，最后三连请战得到批准后，立刻组建一支老山敢死队，力求全歼越军守敌。听说要成立敢死队，三年的战士争先恐后的报名，最后连长决定由经验最丰富的林秀勇和赵志华分别担任两个突击组长，然后是11名党员战士和一名普通战士，总共14人组成的老山敢死队进攻老山的 C 高地。这块高地对于中国军队收复老山很重要，所以必须要夺回来。4月8日，对 C 高地的进攻开始了。14名敢死队员犹如离弦之箭，向着越军阵地猛扑过去。经过激战，4月8日早上9点15分，敢死队员全歼越军，收复了老山 C 高地。敢死队打了一个漂亮的歼灭战，越军最精锐的先锋队，而自己无一伤亡。